这边是有一个猫猫，有啊，我好像听那个邻居在讲。就刚才要看见你看见它吗？嗯，像小小的猫猫啊。是吧？在哪里？帮我指一下。咁唔知走到邊度去啦？我听到了。啊，在哪里呀？我怕了，宝宝。小猫的回应非常微弱，所以很难听得清楚。我还是用那个奶猫的声音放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够有它回应。我看它播放了奶猫的叫声，它看它有回应，好像在这里。我给它挤一点猫条，看能不能把它吸引出来。怎么一会儿在这，一会儿在那？我放在这里哦，宝宝，你来吃吧。它不会掉到井下面去了吧？你在哪里？它好像在井盖下面呢。天哪！怎么一会儿在左边，一会儿在右边呢？我两边都放吧。宝宝，我不知道该放哪。宝宝，你放这里咯。你来吃啊。用这个再装一点，看能不能够刚好吸引到它。放这里好不好？主要是我没有办法定位，哎呀，那邻居讲话超大声，我听不清楚。有两三个邻居站在马路边聊天，超大声的，都加上车来车往。这里吧，放在这里。好像又不是，难道在车底下吗？你那个千万不要给装到引擎里面去哦。好像在车的引擎里面。应该跟凌晨差不多大，它声音真的是在车里面。天哪！我现在叫它，它会回应，它在求救。看那个师傅醒了没有？醒了，我再叫他引擎盖打开看一下。我听声音是在车里面了，它躲进去了。接你去。对，小的猫猫会躲的。哎，师傅还在休息，算了，我再等一等吧。哎，他们也不容易，让他们休息一下。我试一下用这个零食包，因为零食包有什么诱食剂，味道会比较香，能把它引出来。好吧，很明显就在车里。哦，车底下没有，在车里面。我本来是想休息一下，我也不知道情况嘛，后来想说忙过来看一下吧，结果就发现他在车里面。那我如果休息完过来，可能就带走，就带出去了。那怎么办？司机在车上睡觉，他在睡觉，我是想说等他醒了。那要等什么时候？干脆叫醒他嘛。现在几点了？这都快3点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你我刚才因为在找一个小猫，它钻到你的车引擎里面去了，能不能麻烦你？就是那个引擎，麻烦你哈，我刚才看你在休息，就不敢叫你。你要留意有没有从旁边跑出来，这样子我们就不会错过。哎呦，在这。哎，宝宝不怕，看到了，宝宝不怕哦。他躲在那里耶，那怎么办？还在里面。哎，钻下去了。哎，糟糕，他就是害怕，他不肯出来。那要不要拍一拍？拍哪里是可以拍的？哪里可以拍？来，在这。他往这个方向跑了。在这，没错，我听到声音了，在这个灌木里面。这太奶了吧？它硬了，对，在靠近里面的位置。你的那个吃的有没有带着？我带了。但是问题是，现在你靠近它，它就是会跑，它一定会躲的。对，让它先吃吧。我现在还进来了6波龙。它就钻到另外一辆车的引擎里面了。这小鸟猫它装在引擎里了。宝宝，快下来啦！宝宝，快下来！
我刚才打电话给物业的管家，请他们帮忙查一下这个车主是在哪里，看能不能帮我把引擎盖打开。现在在哪了？他现在在里面，就是如果引擎盖打开，在哪？他能，他这玩意儿底下进不去啊。从底下，底下咱们看不见，他是从底盘钻进去的。他不可能进去，没有能进去的地方。他从底下，因为他很小，他只有这么大，他只有这么大进不。去啊，这玩意儿。那你说要能进去，老鼠都能不就进去了吗？老鼠一般不会进去吧？妈呀，他这玩意儿他根本就进不去。不是进车子里面，是在这个地方打开它就有了，它是从底下钻进去的。他那他也进不去啊。它从底下，刚才就是在那辆车的里面，然后他那个师傅帮我们打开了，他得把盖子打开我才能看得见他。他把盖子打开也有可能会跑的呀。是啊，我就是，但是总比他待在里面好吧？没进来，他要进来还了得了。您看，哎妈，这玩意还真能进来。说他从哪个地方才能进这里呢？啊，吓死我！哎，抓到了，不怕，宝宝不怕啊，不怕，这下面不是可以进来吗？下面。不怕，它咬了我了。太小了，你们别说话啊。对，怎么放进去？别怕，不怕啊，不怕，包住啊，不怕啊，不怕。还真不高。天哪，我先把它带回去。啊，你的手受伤了。那个回头再来拿，没事。那师傅，谢谢你啊，救了一条命，谢谢你啊。不怕，我盖住啊，不怕。天哪，还好我抓到，谢谢你啊。孟同学，开门！我的天哪，你开门，我用围裙包着他呢，我手被咬伤了。那一整个没有打，我有打疫苗的，不用担心。哎，没事，不怕，宝宝。在那个楼梯底下，不怕啊。揉头啊，不怕，我们刚才是害怕了才咬的啊，没事的。宝宝们让一下啊，让一下。看宝宝，安全了，我们安全。不怕啊。哦，他很害怕。不怕，我盖起来，赶紧盖起来，对，赶紧盖起来。他很害怕，对，盖起来。这毯太小了。那我先盖一个呗。那边，移到那边，对，移到靠边的位置。对，这样比较不怕。现在有没有好一点？哦，吃光啦。还有没有那么害怕？该是小女生。可怜的孩子，你真是太幸运了。乖了，不怕了啊。眼睛都被糊住了，好像比凌晨被救的时候还小一点点，要不然就是一样大。不怕的，要换一个房间了，好不好？啊，不怕啊，不怕。不怕啊，不怕呢。哎呦，我们是个小女生呢，我们长大一定很漂亮啊，乖呢啊，不怕，宝宝不怕。哎，乖宝宝不怕。哎，你看我们有个漂亮的小房间，对不对？棒，小公主房。本来想给凌晨住的。给这个小家伙好像刚刚好，别怕，眼睛分泌物很多。你没事吧，宝宝？他闭着眼睛，睁不开，粘住了，对，睁不开。可以拎他脖子，就不怕他咬了。我这样也是可以拎他脖子，但是就被他咬了。你看。家伙可能是受惊吓过度的，对，不敢咬我哈。啊，不怕啊，乖，吃饭可不可以？乖了哈啊，乖了。啊，不怕，牙已经长出来了，那肯定是1个多月了。不怕，宝宝，哎呦，乖了，哎呦，宝宝乖了啊。哎，宝宝乖，我们不怕啊，乖。撸撸头，放松哈，放松。我虽然就是处理眼睛这个是有经验，但是，没事啊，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啊，我在这里，哎，我在这里，不怕，宝宝，
哎，先撸撸头，撸撸头，不怕啊，乖乖了，不怕啊，这样。哦，还好能张开，哎呦，好可怜。还好是可以张开的。嗯，这边好像，哎，好乖，棒棒。哎，棒棒。千万别坏掉啊，宝宝。稍微轻轻的擦一下，就是只能是把外面的，就是这些脓状分泌物给它弄掉。张医生教我的就是要用冲洗的方式，不能碰到他眼睛。哎，眼睛亮的，太好了。亮亮的，亮了，棒棒！哎，我们宝宝，哎，他眼睛是金色的，哎，他眼睑是肿的。那你能不能吃了，大点？他该不会有什么乱吃什么其他东西，搞得肚子胀了？没有，瘦瘦的，摸上去都是。哎呦，小宝宝还这么瘦啊！现在我们小凌晨的肚子可圆了，圆润圆润的小肉球。不丑了，眼睛要恢复了就不丑了。我们是金眼睛，不错。啊，没事没事啊，我实在是有点笨手笨脚，对不起啊，不然咬我啊。我教一下你啊，来，在这里，哎，乖乖，这样子巴拉巴拉，这样子巴拉巴拉，你应该知道是什么意思吧？看起来他身体状况应该还好，动作还是挺敏捷的。他当然敏捷，他今天在那个花木丛和那个引擎之间来去，真的是非常快。我都没有想到会那么快抓到他，我很担心抓不到他，我真的没办法，他可能就没了。哎，你已经把饭都吃光了，原来你会吃啊，真是太棒了！我给你在周围吹一下费洛蒙。晚上没有妈妈陪，他们要陪你，乖乖啦。你这个猫猫，你肯定是很孤单的。我给你放一个小熊在里面吧。你想溜出来吗，宝宝？不可以啦，小熊也住，你也住我，好不好？哎，棒棒哦，可以吗？我们真棒。好了，让小熊陪你了，好不好？哎，我们乖乖了，我们真是乖宝宝。稍微测一下，让这个能够照到它。不怕不怕。好了，小家伙，晚上就让小熊还有唐老鸭陪你咯。可怜的小东西，眼泪汪汪的。那你就先叫引擎吧，好不好？你既然是从引擎里面救的，晚安了，宝宝。晚安。我刚刚把这个笼子给它拉到这边，才晒到太阳，让它的窝窝转了一个方向。你看。我们认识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他就打呼噜了，打得很响。今天还得再继续滴眼药水吧？对呀，我其实现在也可以给他滴，但我现在抱的是那个小木头，没那么方便。小毛虫它一直在打呼噜，我在抱着它晒会太阳。我有点犹豫要不要现在就带它去拔牙。它现在应该是挺痛的，因为它的脸是不让摸的，鼻子也不让碰。但我最近都是在努力的在给它吃药治疗。